新北市妇女乐活馆不但定期举办主题特展，配合主题课程也举办手作体验会。本月份邀请到陈彩云老师来指导制作手绘包，希望女性朋友展现创意，做出自己专属独一无二的包包。结合陶瓷、染染、摄影等多元作品，新北市妇女乐活馆目前正展出一起飞翔三英区女性特展。而配合特展，馆方也特别邀请社区民众一起来动手体验彩绘手提包的乐趣。平常对这些手做的东西有兴趣吗？好像没时间去发掘，是现在开始学了才发现还挺好玩的，挺有兴趣的。女生嘛，都喜欢有色彩的、有颜色的东西。包包一向是女性朋友不可或缺的好伙伴，也是展现个人风格的重要配件。这次乐活馆特别邀请到社区大学的陈彩云老师来指导大家自己 DIY， 希望女性朋友都能够透过艺术创作，展现自己与众不同的创意与独特的美感。我们这个手绘包就是说，你自己画出来的时候，你拿出去不会跟别人撞包，然后自己手绘你想画什么图案都可以呈现不同的风貌。透过细心的彩绘，每位学员都完成了独一无二的手提包，也从中获得了许多乐趣。记者沈仲林、美惠，新北市采访报道。